人间其实无色，一笑倾城不敢。是属于换了魂魄，傲娇天真有恋。都说独占世间宠，世间哪有清欢啊？手一翻胭脂乱，马蹄之下百花残。戴王冠披锁链，眉眼用婉用冷言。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境妙不妙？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境妙不妙？活出自己就好。都是我不好，这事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是我连累了你。哎呀，没事儿。王阿娘下手虽然狠，但是她气一气便也过去了。倒是你，你这件事儿要让陈将军知道，可是要掉脑袋的。我还不曾问过你呢，那马车上是何人？好啊你，你现在连我也瞒着了，该不会是男人吧？邓真，我也是偶然遇到的，他是朝廷的人。荆州城被叛军所据，他还敢私自潜入，看来定是胆识不凡。长相如何？家境如何？可有婚配？哎呀，好啊你，你现在真的是翅膀长硬了，这件事情瞒得我是滴水不漏。看来你也未曾在心中真的把我当姐妹吧？好痛。哦，一个小点心就想把我打发了？那2个。你个小没良心的！那他现在如何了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本来今日坠马之事是我提前跟他商量好的，但后来小五赶到，那么一闹，我也不知他现在怎么样了，是否还活着，还是真的坠下悬崖了。放心吧，没有消息便是最好的消息。可他若是顺利的逃出了城门，也要过京畿那边的城关，那出城令牌还是陈文德给我的。若是被关卡那边的人发现了，只怕我还连累了他。你莫要在这杞人忧天了。他如果是朝廷的人，定是比我们胆识过人，他一定会顺利出逃的。好了，你不要想了，快吃吧。别憋着啊！有了！哎呦，那快去！别！好，不碰。哎呦，这孩子他常去秦楼楚馆，不知道吃什么阿杂东西，上吐下泻的。哎呦，不行，给他找个大夫去吧。不行，听说那种不干净的地方常有花柳之病。他这个症状要是传扬出去，人家一定以为他是得了。哎呀，肯定是名声扫地，到时候还怎么相亲呢？这个如何是好？你说哎呀！我已经派人去抓药了。对外就说他出城去探亲去了。阿娘，哎，倒是把药给我吃啊！还没回来呢。真是，儿女都是债呀。你看凤瑶，平常最让咱们省心的，这回闹出这么大的篓子来了。还不是莫西那个丫头怂恿的。
啊，不碰不碰，你碰就出了。你进去把窗户开开，要不然这屋里能着火。你说莫喜他真是随了他亲娘，都上不了台面，还带坏了我的凤瑶。哎，我的心脏忽然，要不陈将军看上他了，我定要好好给他点颜色瞧瞧。今后呢，你们服侍莫喜娘子的时候，都要机灵点儿。她若是再有什么不妥，夫人可说了，你们个个啊都要拖出去重打40。是。莫喜娘子，您呢，算是陈将军的人了，我们也不好用家法处置您。可是夫人吩咐了，这边呢离院墙太近，怕是有贼人翻墙进来。如今呢修整加高了，谁要是再翻墙进来的话，怕是要被扎得透心凉啊。听说大哥身子不适，好些了吗？莫喜娘子，你可别听信传言啊！大郎君出城探亲去了，过一阵子就回来了。身子爽利的再好不过了。那是。走吧。白鹏坤明明是被我下了8斗，为什么却说要去城外探亲了？不过如此一来，万家贵拿着我的通行牌过关，也完全不会有人怀疑啦。不让我翻墙，还看着我，让不让人活了？禀告将军，有重要军情。讲。斥候来报说，龙湘军主帅楚威已从池北起兵，正往荆州城赶来，最晚大军明天就会开到。楚威兵锋将至，说明我上书那些奏折，圣上根本就没有看见，一定是他奸贼无郎从中作梗。将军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当朝武将之中，楚威乃其中的翘楚，武力超群，谋略过人。我们遇上龙湘军，一场恶战呐！传令，我军立刻撤出荆州城。将军，为何要撤？我北朔军一直所向披靡，从未有过怯战逃跑。龙湘军乃国之正统，虽然是受吴郎的蛊惑出兵于我，要是真的打起来，岂不是坐实了我反贼的罪名？属下明白了，属下这就安排撤退。吴郎，我会回来的。明明已经将你屋中的仪印器具全都换了新的，被褥也都换了，每天还给你上好的炭，你却还要来蹭我的，还不是因为你阿爹阿娘怕得罪我这个将军夫人。要是给我动病了，陈丰德会找他们麻烦的。再说了，你们家养猪，给它吃得饱饱的，是为了猪好吗？那是为了吃肉。我是阿爹阿娘的亲生女儿，他们不也想着找个好人家把我嫁了，为的就是有权有钱，想要给大哥注意。难道亲生女儿对于他们来说也是外人吗？那白鹏坤除了是个男的，连给你提鞋都不配。对了，你那书院当真不去了吗？阿娘一直跟我说让我不要去了，
我好说歹说，软磨硬缠的，阿娘终于同意了。可不成想，突然战乱了，女学全部搬迁了，先生们也搬到富南了。战乱？嗯，是哪里有打仗了？你不知道啊？现在已经传得沸沸扬扬了。据说大将军楚威已经集结兵马到了池北，马上就要反攻光复荆州城了。唉，我这每天被关着，也翻不了墙出去，都要被关傻了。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都不知道。现在到处都人心惶惶，街上都没什么人了。也不知道他现下怎么样了。谁？是你？这深更半夜的，你来我屋里做什么？若是我离开荆州城，你愿不愿意跟我一起走？你要离开荆州城？跟我一起走吧，白家不值得你留恋。反贼求得，格杀勿论。住手！抓住！抓住就好啊！我也太惨了吧！你放心，跟了我不会有危险的。母亲，以后你就是皇后了，朕的江山都是你的。朕不是说过了吗？一个一个召见。为何呀？我有点怕你。怕我？是因为我凶名远扬？虽然你凶名远扬，但你从未对我怎样。那怕我什么呀？我在你面前，不敢耍赖，不敢骗你，不敢大声骂你，甚至连捉弄你都不敢。这样的日子过得也太无聊了。哎呀，我被人骂过狼子野心，被人说是个屠夫，这还头一回有人嫌我无趣。你个小娘子，这男女之情啊，你还懵懂得很呢。行吧，那就有缘再见吧。
外头现在怎么样了？阿娘现在连门都不让我出，昨天连夜把正门也给封上了，生怕有人趁机过来劫掠。我阿爹听他的同僚们说，现在只有少部分的北朔兵正在守城，陈文德已经连夜带着大部逃离了荆州城。看来这龙湘军真是勇猛非凡，应该很快就能光复京师了。怪不得他昨夜来跟我道别，还问我要不要一起逃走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吓死人了。莫西，你去哪儿？外面现在这么危险，哪儿都不许去。你不是说都光复荆州城了吗？想必是安全的，我去瞧瞧。那也不行。莫西，走，快！跟上！快！从左边！这是什么兵器？这么厉害？走！莫西，快前面！莫西，你怎么跟出来了？莫西，我不放心你。瞎扯呢，受伤没有？没有。走。龙湘军进城了，荆州城光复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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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平元年秋，大将楚威率龙湘军光复荆州城，圣上携文武群臣重返京师。龙湘军来了，看来荆州城终于要太平了。太好了！我一身轩，而你却笑有顺风，一捧热的那桃花开得汹涌。当我一入眼，你是白文昌之女莫喜，时逢艰阻，真心俊杰，祝龙湘军光复有功。又与郎将万家贵两情相悦，患难与共。朕闻之，心甚感慰，愿促成良缘，以加郎将之英勇，会烈女之高志。献上恩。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墨正岁月香。娘子，以后我的所有俸禄都交给你保管，整个家业由你操持。你们两个在那干什么呢？我们想沾沾夫人的喜气。哎呦，现在知道叫我夫人了，之前想什么啦？你们两个势利眼，别动！本来呢，你们两个应该是被大卸8块的，但是看在凤瑶的面子上，放过你们。从今往后，就好好伺候我吧。真好看。
上月花销怎么那么多啊？因为王师光复京城，所以啊，官府上门收捐。说，我们家老爷好歹也是官绅，这收捐也收不到咱们头上啊。哎，哟，老爷，怎么了，老爷？等会儿，出去！快出去！老爷，怎么回事？岂有此理！伤心别狂啊！好，我先喝口水。你先别生气啊，慢慢说，慢慢说。那吴郎啊，那吴郎他就是槟榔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他和圣上回京，我听说了要去探望他啊，可他却说我是和叛军勾结，罢了我的官呐，还让我在家戴罪，混账东西！哎呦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你不过是个闲官，这叛军盘踞在荆州的时候，你也并没有出谋划策啊。说什么勾结叛军，轮也轮不到你啊！还不是因为那个莫喜，他说我勾结叛军，把亲侄女嫁给他，而且说我和他交情是深。哎呀，这更是胡说八道！莫喜那丫头，她亲娘是贱籍，我们不过是可怜她才收留她。再说了，那陈文德看上她，跟咱们有什么相干？哎呀，上回你说要把他和他娘写入家谱，这事儿你办了吗？等你想起来，什么都晚了。陈文德一出京，我就把家谱给改回来了。哎呦，聪明啊！快，把家谱拿去给吴相看，还咱们家一个清白。莫喜呢？哎呀，放心吧，我会找人看着他的。真要是出事了，还有他挡着呢啊！饶不了的。你慢慢说啊，别急，别说。去。哼，跟我们有什么相干呢？真是。夫人，哪来的信件？啊，门房才刚收的，说是从池北寄来的。白家在池北是有几个亲戚？太好了，我都忘了还这事儿。哎呦，这下有救了，哎呀，莫喜，大事不妙！这屋里怎么比屋外还冷啊？炭也没了，不曾有人给送吗？管家说今天天气好，不用烧炭。胡说！入秋的日子最为磨人了，你这要是冻坏了身子，可就麻烦了。陈文德现在也跑了，我对白家来说也没什么用，自然不会在我身上花钱。我一会儿去把我的云鞋给你。这家中现在真是不剩多少钱了，连我的月钱也拖欠了月余。你阿爹是个闲官，那每月的俸禄还不够他买金石字画的。白家现在坐吃山空，日子自然是不好过。但即便这样，那白鹏坤还是不知收敛，每日花天酒地。哎，对了，你刚才着急忙慌的跑进来，什么事儿啊？对了，我阿娘跟我说，我有一门娃娃亲，那家人马上便来拜访。娃娃亲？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手脚的路麻利点啊！哎，知道了。今日有贵客上门，必须得齐齐整整，可不能让人看了笑话。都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听说是凤瑶小娘子的亲家翁、亲家母要来，这从前可不曾听说呀。昨儿才来的信，错不了，真的。哎，干活。
这柿子昨日里便到了，本来晚上想叫你一起吃，但是就听到阿娘说的那段话，现在这柿子都不好吃了。那你当真要嫁吗？娃娃亲，说是在池北的童家之好，小时候在宴席上便定下了这门娃娃亲。那人相貌、家境如何？阿娘说，他家境颇为富足，还在军中任职，这次光复荆州城还立下了战功。那不挺好的吗？你哭什么？但那人的长相，阿爹说，因为时隔多年，模模糊糊的，只记得他的父亲说只有这么高，说长得像冬瓜。那你阿爹记性一向不好，兴许他长得像他阿娘呢。他阿娘与我阿娘在出阁前便是手帕交，我阿娘说还不如他爹呢。你还笑？你个小没良心的！我有良心，我这可都是良心。维护着。凤瑶，你这么好看，他肯定配不上你啊！而且我听说，这有钱人心眼都特别多。你是个斯文人，平时憨厚的都有点傻，他们一家要都是坏心眼的话，那肯定会算计你的。你是在安慰我，还是在吓唬我？娘子，夫人叫您去前头一趟有事，听说是那家又来信了，信里还附了一张郎君少年时的画像。是吗？为何这般快啊？听说他们一家子都搬来荆州城了，住的离我们不远。走，去看看。走，莫行。扶摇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画的这么模糊，也看不出什么呀。这还看不出来什么吗？这大脸蛋子，很宽很宽的，活脱脱就是个……那你怎么办啊？我若是个男子，早就去建功立业去了，用得着驾驭他吗？不过，我们女学里也有好些个先生发愿终身不嫁，就在学院里教书，我瞧着倒也挺好。你阿娘不会同意的。明日那家人便来，到时候我装作侍女去送茶，然后好好看看那人到底长什么样子。如果真如你所说，我就想办法把他恶心走。如果恶心不走的话，那我就半夜去他的院子里宰了他。莫邪，凤瑶，你别管了，上次那么大的事情你都替我担了，我为你做什么都是应该的。那你下手轻点。那个放在纸位上，没放错了。哎，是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哎，快！加火呀，加火呀！你干什么呢？来了，过来加火！来了，在这儿，快！哎，这边。这阿贵啊，可是在龙湘军中。正是，咱们家这小子当年背着我们偷偷离家，隐瞒了家世，投了龙湘军的。哎呦，宁愿做个小卒子受罪。哎，对了，前几日收了那个叫什么左郎将，对，只不过5品罢了。哎呀，这孩子真是年轻有为，看仪表堂堂啊！哎呀，年纪轻轻就带兵打仗，都5品了。你再看我们家这位，整天游手好闲的。阿爹，你也才6品而已，
啥？他说啥？啥？没事。他说啥？没事啊？他说我6品，比你儿子低1品。哎呀，我们家贵啊，虽然升了品阶，但在龙湘军中啊，仍需上阵杀敌。我们呀，就是放心不下，所以便从池北赶来荆州。今日过府啊，也就是想让你们相认一下。儿子很好，耳背不遗传吧？啊，他耳朵好着呢。没有，小伟。亲家翁啊，真是太自谦了。嘉贵这样的品貌才华，多少人抢着他做乘龙快婿呢？快来尝尝我们荆州厨子的手艺，刚刚出炉的点心，不是什么名贵的，只是吃个热乎。好，小吃，趁热吃啊。管家贵，你混蛋！莫喜，你出身太差了，实在是跟我不相配。我要跟凤瑶在一起。莫喜，我先前同你说的那个万家，他今天与我不想听。莫喜，骗子，混蛋！你在骂谁呢？你还有脸来？你这是怎么了？你这个骗子！你明明跟凤瑶定了娃娃亲，为何不一早告诉我？你是为了这个生气啊？这个事儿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。我今日来啊，是为了退掉这门亲事的。简直是奇耻大辱！万家这么热情的来上门，我当他是来结亲的，没想到他是来退亲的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不是个省油的灯。年纪轻轻，身居高位，野心还那么大，现在看不上我女儿，肯定是想霸进哪个大人物的千金。还不是因为你没个正经差事儿，光在那冷衙门里混日子。我母女俩曾受这份气。虽然是娃娃亲，那可是万家主动提起的。现在他又来退亲，按理说，他们该赔双倍聘礼才对。不要！我白家好歹是名门望族，怎么能贪婪别人的钱财？哼！我也想要几分名门风骨来着，可咱们家自从被罚没了之后，元气大伤。你们父子俩开销依旧，你们当我是能招财呀，还是能进宝啊？这事儿就这么办，我修书一封，送去万家，先责备他们一番，然后再来提赔礼之事。我只担心我女儿被退了亲，名誉受损。啊，是啊，哎呀，凤瑶这回啊，真是无端端的惹了一身不是。
那你刚才所说聘礼之事，你这一说呀，我倒觉得双倍不够，最起码这个数。人才呀！羊肉串喽！你来抓我呀！先走先买点羊肉串。客官，来我串。好。你拿好了啊？我不吃。你来抓我！我抓到你了！你可笑我吃相难看。我笑你吃的香甜。你干嘛就看着我吃啊？你自己不吃？你最近胃口不好？我最近军务繁忙，常会错过用饭的时辰，一来而去，便饿得不想吃了。你不是打仗的武将吗？如今荆州城都已经光复了，为何还那么忙？我最近升了左郎将，数千人归我管辖，我经验尚浅，难免手忙脚乱。你才1个月未见，你已经成了这么威风的显贵了。论官职也不算显贵，但我龙湘军几番壮大之后，要理会的事务确实数都数不过来。所以你才这么久没来找我。我才刚来荆州城，我阿爹阿娘就找来了，他们见我升了品阶，非要催我成亲，连娃娃亲都拿出来说了。我这才知道，他们遣人送信来了白枕，因而我便赶来应付这难题了。凤瑶是才貌双全的美人，怎么被你说的像烫手山芋一般？凤瑶娘子的品貌确实是这世间少有，但我一来与她素不相识，二来也不想耽误她。干嘛把自己说的那么可怕？你可知我龙湘军的左郎将，从安平元年算起，换了几个了吗？4个。这4个都不是被罢职的，不是死于沙场，就是被人刺杀。我一早便说过，龙湘军是各军中的精锐，俱是心中有国无家之人，每逢上阵杀敌，必定一马当先。所以我们大部分同僚都不敢成家。你说万一日后有个3长2短，岂不是耽误了人家好娘子？你这话里话外的意思我听清楚，只是不知你这话是对我说的，还是对凤瑶说的。既是对你，也对凤瑶。我一日在军中过着这刀头舔血的日子，便一日不会考虑情爱之事。这话我听明白了，用那些文词来说，就是什么天下未扫，安能为家？可真是伟大的。但是万家贵，你欠我的，你要用什么还？你现在跟我说什么不能考虑情爱之事？你这个没有良心的混账！别哭了。
我一身雪，而你却恰好有春风一碰，惹得那桃花开得汹涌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恰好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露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陌生岁月上，余生无恙。却恰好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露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作一碗汤，能